你千辛万苦进来这里，没想到吧？这里今天就是你的葬身之地，黄不良！你坏事做绝，敢当日本人的走狗，这锁喉仓库才是你的葬身之地，去死吧！ 往前走，沈良哥，你他妈嘴还挺硬啊！哈哈哈哈，沈香兰，我现在就用这把枪送你上路。 这把枪是结束你这条狗命的正义之枪。黄国良助纣为虐，给日本人当走狗，今天这就是你的下场。你记住了，恶有恶报。开枪。
开枪打死我，开枪啊！我还真想杀了你。我还不想浪费这发子弹，我想让你活着，让你看着你费尽心血给日本人建立起来的这个秘密仓库怎么毁在了你的面前。
下面让我锁。石善兰，还是我赢了。